算不算？问了吗？他说可以。我介绍一下，我是做那个，我导师是尤力老师，是做那种原子实验。可能这边感觉刚才听那个郑老师介绍一下，这边好像跟我们，就是我们这边好像没有做那种原子，就是我简单介绍一下。就是我们是在那个波士顿爱因斯坦凝聚体中做一个那个双素态，就是一个什么叫双素态？就是它是一个纠缠态，一个很强的纠缠态，就是它简单的说就是这两个模式上的幂指数就相等这样的一个纠缠态。它有什么用呢？就是说它也是可以就演示超越标准量子极限的那个精密测量。但就是我们这个精密测量跟刚才郑老师介绍那个罗院士的那个不一样，它是测实际的物理常数，我们就是演示，就是像用经典的态、量子态测一些，还有一个标准量子极限的闪离噪声，我们这个纠缠态就可以超越这个闪离噪声。让我想想，就是说现在最精密的干涉那个仪器就是测量仪器是干涉仪嘛，像光中啊这些都是原子钟里面都是干涉仪来测这些东西。然后一个经典的这是一个典型的干涉仪。这是一个典型的干涉仪，就是说一个光经过一个分数器之后，它经过两条路径，这个路径呢它有一个相位差，然后在第二个分数仪这里通过这个两个的不拘数，就是根正和就是一个二年级系统这两个那个态的那个不拘数来测量这个相位，然后这个相位的信息就是你测量的物理信息，然后在那个像原子物理中，它对一个二年级系统，它就可以用布洛克球的一个布洛克球表示，就是说对于二年级系统，比如说我用自旋向上和自旋向下表示，自旋向上就可以用这个北极点表示，自旋向下用这个南极点表示，这样这个系统中的任意一个态叠加态，这个向上自旋向上和自旋向下的叠加态就可以用布洛克球上的一个点表示。然后干涉仪呢，它就是说本来有一个初态在这，然后你相当于转一个这个相位相当于把这个态转一个角度，转角度之后你再测这个正和负的幂数之差，你就可以得到这个角度的信息，就通过测量这个不拘数来得到相位的信息，就是一个干涉仪的一个典型的原理。然后在对于二年级系统呢，我们可以把它转化这个焰的就是焰自旋，就是相当于把它投射到一个1/2的系统之中，就是二年级系统上年级就是自旋向上，下年级自旋向下，下面我就用这个图像来解释，就是二年级系统就是相当于自旋1/2的一个系统，就是分别表示自旋向上和自旋向下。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有一个就是相干态，什么叫相干态？就是它是，比如相干态就是自旋向上，像这个态对于这个态，就是自旋向上和自旋向下的等圈叠加态，一个单粒子态，就它一个单粒子可以描述。它在布洛克球上，因为海森堡不确定原理嘛，你角动量你在这个方向是确定的，你在另外两个方向就不确定的。你在布洛克球上不能用一个点表，单纯的一个点表示，对于一个很多粒子，对于任何粒子，你要用一个区域来表示，因为你的这个方向的角动量和这个方向的角动量，它有一个不确定性嘛，就它就是有一个区域表示。然后你在把它转了之后，你在测这个角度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个角度有个不确定度，因为它在这上面有个分布，你不能测得很准。这个相干态呢，它有个测量精度，所以你测量这个转角的这个角度的相位的灵敏度，它就是极限，就是这个1/1/根，就是闪离标准量子极限，就是经典态。然后呢，对于我们这个纠缠态呢，你可以在，比如说在这个方向上把它这个不确定度减小，它对应的海森堡不确定原理，因为它们的乘积是一个这两个方向上的不确定度的乘积是一个常数嘛，所以你在这个方向把不确定度减小，这个方向的不确定度自然会增大。对于一个像我们这个均风的态呢，这个双素态，它可以在布洛克球上用一个环表示，就它这个方向的宽度很窄，这个方向的环的宽度很大，但是你测这个转角呢，你会发现，我们可以看到，你在这方向分布很小，接着这方向分布很小之后，你发现它测量这个相位的话，它可以测量的灵敏度更高，就是说你能达到的灵敏度极限，理论计算你可以发现它能达到根号20根，你会发现这个比这个是远远提高了，所以你能相位测得更灵敏、更准、更精准。然后呢，我们怎么产生的刚才说的态呢？就是刚才说的双素态。在我们实验室这个系统呢，是一个√87的基态，它是 F等于1，F等于1就是容角动量，就是这个是
轨道角动量和那个自旋角动量的叠加嘛 F， 不是那个电子的角动量和核角动量的一个叠加，就是原子的基态就是 F。然后它有3个子连接嘛，角动量为1的，还有对吧 ，mF 等于-1，零和正1。如果说我们首先把这个原子自备到 mF， 这个 F 等于1 ，mF 等于0这个态的话，它会有一个自旋交换碰撞，就是说，如果说有一个原子到正一态，它一定有一个原子到负一态，因为角动量守恒嘛，这样子是守恒。所以说呢，就相当于，但是由于这个 BEC 系统中，那个粒子是全同的，你不知道哪个粒子跑到正一，哪个粒子跑到负一，所以说就是2个凝态的粒子，它经过这个碰撞，自旋交换碰撞，它就到了这样一个态，就是这就是一个纠缠态。然后当然了，我们实际上呢 ，BEC 呢，它是一个9万个原子，它不是2个原子，它是9万个原子。我们首先就是说我们在实验上首先自备了一个就是中间是 mF 等于0的原子，然后我们就是把它在那里等一会儿，它就自动会碰撞到正负1去。当然这个碰撞呢，像比如说你只单纯的等这个过程，它碰过去它也会碰回来，就是只有部分原子碰到这个正负1去，然后它，并且你等相同的时间它碰到正负1的原子数的数目不一定是一样的，就它，这个就是别人就是在德国的一个组他典型的一个结果，就是他自备到凝态之后等一段时间，然后让那个原子碰到正负1，这个结果图你可以看，这个横轴标就表示他做实验的次数，就是说就是实验的序列嘛，就是说第1次实验、第2次实验、第3次实验，就重复的实验是序列，然后这个纵轴标表示原子数，就是代表分别的这个红色的表示负一态的原子数，就这里的原子数，这个紫色的表示这个正一态原子数。你可以看到这2个原子数，就是碰到正一的原子数和负一的原子数是基本上是一样的。这黑色的表示它们原子数之差，你就会发现这个原子数，它们2个原子数之差基本上是等于0，就是刚才我说的这种情况。但是它还是有过零的情况，就是它不是完美的等于0，这是因为一些探测噪声啊或者原子损耗导致的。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每次实验你会发现自备到正负1的它的粒子数的数目是有掌握的。这样的话，你就限制你的应用嘛，就是你具体的应用也限制。就是在我们实验室，我们就是说，希望能确定性的就把这个凝态的原子基本上完全的自备到正负1态，这样你这个态自备的末态基本上是稳定的，就是说你的原子数不会掌握很大，这2个态的原子数不会掌握很大。就在我们实验上呢，我就直接说一下物理图像，就是说，对于角动量为1的那个 F 等于1，它有3个子连接嘛，刚才说就是0、正负1，然后这个在磁场下它就有下半劈裂，对不对？一般这个对这个正一态这个能级可能会往上移，负一态的能级会往下移，然后零态能级不动在磁场下，但是正一和负一它往上移和往下移的基本上相等的，就我们不考虑一阶塞曼效应，我们就只考虑这里就是因为磁场是守恒嘛，我们就只考虑二阶塞曼效应。这个二阶塞曼由于静磁场下二阶塞曼效应，这2个能量会稍微高于一点点。如果说你高很多的话，你这个基态系统的基态就源于在这个凝态嘛，对不对？我们可以通过 AC 效应 ，AC Stark 效应，就是用微波条，可以把这个能级跟上面的能级耦合，可以把这2个能级调低一点。当我们把这2个能级这个 Q 调成这个二阶塞曼效应调成负的时候，这个基态就是这样子。就是我们把 Q， 如果说我们在实验上用微波把 Q 从正的很大，慢慢的调到负的很大，这个系统就绝对演化了，就它一直在系统的基态，就是它从这个态就变到这个态，从这样一个态就变成了一个这样的纠缠态，确定性的自备的这样一个纠缠态。所以说这就是我们的实验结果，就是开一条凝态的原子，然后我们就慢慢的改变那个 Q， 就是在实验上，然后我们就发现这个原子逐渐的跑到了正负一态，基本上所有的，并且每次基本上都是确定性的，就是我们自备到了这样一个很大的一个纠缠态。然后这就是我们实验中，就是我们改变这个 Q 随时间变化，这个凝态的原子数，这就是正负一态总原子数之和的变化。开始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因为 Q 慢慢变嘛，当 Q 刚开始的时候，这个原子还基本处于凝态上，慢慢的它就跑到了正负一态，就是这个相当于跑到了正负一态上去。那这就是一些里面的一些多体物理的一些相干性，可以看到一个震荡，是吧？这个就是我们这个方案，就是说刚才我们这个慢慢的变 Q 这个绝对方案跟之前就是就单纯的等，把这个方案的结果对比。红色的点呢就表示它们自备的转化效率，说转化效率是从凝态转化到正负一态的这个原子数的效率。然后
我们可以看到红色的点，它就是分布很宽，并且效率从2%可能20%到80%，一个很宽的分布，平均效率不是很高，然后涨落很大。然后我们这个方法呢，就是说它平均效率很高，基本上96%，然后涨落也很小，基本上确定性的治不了它的态。然后呢，我们首先我就介绍了我们怎么制备的这个态，然后我们现在要看一下我们这个制备这个态的质量如何，就它究竟能对标准量子极限超越多少，就超越多少精度。首先它就有这个态就有2个东西表征，首先是你这个态的宽度，理论上宽度就是0嘛，就正负1完全相等。那实际上你由于探测噪声啊、损耗，它总有一个宽度。第二就是说你这个态的相干性如何，所以你这个系统是不是相干的，就说你这个就比较专业，就是我们这个布洛克球有多大，就说你这个几千个粒子是不是相干的，是不是就是说经典的叠加，还是量子的叠加。像我刚才说的这个相干态，就说你是不是这个初态的话，你把它制备到正负1的叠加态，它是其实你每次测量的时候，它投影到就是它就会塌缩到那个向上和向下的那个态。你每次测量它，你会发现，比如说你1万个粒子属于这个态，你有时候发现有5100个粒子属于向上，4900属于向下，这是一个二项式分布嘛。我们用这个 Jz 来表示这个2个，你测量的时候，你对于这个态测量的时候，你这个正1减负1的粒子数之差，你会发现有个分布，这个分布就是一个二项式分布，它有个涨落，就是说正1减负1的粒子数，这个分布的涨落，它就是这样一个分布，就是这个橙色的这个分布图，它这个涨落是正华温，就是标准量子极限，就是粒子数的标准量子极限。对于我们这个态呢，我们理论上讲它是就是一个零态的一个单峰分布，但是实际上原子会损耗，比如说我们改变 Q 的过程有几百毫秒，然后探测的话，你1万个原子你不能探测到精确到1个粒子，你就是探测有一些噪声，就是你不能把原子准确探测到，就导致我们这个有一个分布，就是个蓝色的分布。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蓝色的分布明显比我们这个纠缠态的分布明显窄于这个相干态的分布，就是这个经典的叠加态的分布。就是说它在我们这个自旋压缩里面这个概念里面，它有一个压缩系数，就是有10 dB 的压缩，就是说这个涨落比这个涨落小10倍，10 dB 就是相当于10倍左右。然后如果说我们把探测噪声，我们已知的探测噪声扣掉之后，我们其实实际上是有13.3 dB 的压缩。然后再一个就是说这个球的，就是说我们要知道这个态相干性多好，就是我们要相当于把这个态转90度，这就比较细节，就是把这个态会转90度。90度之后，我们可以发现它相当于这样一个粒子的环，然后你再测对这个测量，它还是会探测到 Jz 方面嘛，你就发现这个 Jz 有个这样的分布，那就是说这是我们实验测到的分布，我们就知道这个它的相干性呢，就是基本上99%的相干的，就是说那个退相干其实很少。然后有这些东西，它还有纠缠，其实这个系统就是通过纠缠来实现，就是我们有多少个粒子的纠缠。所谓纠缠呢，就是说，比如说你这里面有很多粒子。它有个纠缠深度的概念，就是说有最大的不能分开的这个子系统的粒子数。比如说像这个就表示说有可能有10几个粒子吧，有的粒子是单独的，就是它可能单独的是1个粒子，然后这10个粒子是不可分的，就是说说明我们这一团粒子里面有最大的纠缠度是4。我们根据我们这个刚才说的这个布洛克球的这个相干性和压缩，就可以知道我们这里面有900多个粒子的纠缠。然后大概就是这样，就是说，这总结就是说，我们首先制备了这个双幅态，然后我们这个双幅态的质量还很不错，然后它纠缠有910个粒子左右，然后之后我们是希望真正把它用于测相位，就演示超越标准量子极限的相位。这个是我们就是一个团队，就是我们的我是我们小老板曾梦坤，他也是7年前就是13年过来的，这是我博士后。这是我一个师弟，这是尤老师，这是一个做理论的，就是这样。有时候有问题的话随便讨论。我先问几个问题。然后第一个就是像这个把这个慢慢这个移动这个能级也好，慢慢挪回来，这个是你们自己首先想出来的。对，这个是我们首先想出来的。我觉得挺酷的，挺好的第二个我想说的就是说。你这个东西是和你这个变化能级快慢是不是有关系？有关，对，你移动太快的话，显然这个过程就不绝热了嘛。我们就移动很慢，我们这个过程有1秒的时间，但是这是我们优化的一个结果。但是还是不是绝对的绝热，因为绝热需要非常慢，
但是我们要平衡嘛，就是你太慢的话，粒子会损耗，你这个原子会损失掉。为什么如果就是不觉得对你来说有什么影响？会不会就是说不觉得反而你的目标其实就是让这个突然降载，对吧？啊，对。然后粒子数最好不要再跑到那个以前那个基态能级。对，如果你很快不，对吧？也许你这个过程不是个绝对过程，但是你是不是会你的粒子数还是会保留更多一点在这个就是说你说保留就含态粒子会更多一些，会不会？不会，它因为就是说我们如果说你把这个突然变很多的话，这个突然就发展到突然变到这里是吧？这个系统就是说我们可以考虑哈密顿量嘛，就是说你的哈密顿量你在开始的时候在基态，你突然演到这里，你就相当于是很多激发态的叠加激发态了。你突然把哈密顿量变了，你这个态还没有跟着变，就相当于你这个现在这个态就属于这个哈密顿量的激发态，很高的激发态。然后这个哈密顿量的基态也是这样子，你相当于属于很高的激发态，它就不会有很多原子。然后再等一些时间，让它们 decay 到这个基态线上。它这个 decay 时间会非常长。非常长。对，它就是如果说我们突然变到这里，我们也做，就是它会首先它涨落很大，就每次跑过去的粒子数目涨落很大，然后效率也不是特别高。我本来想可能就是你慢慢降的过程中，对吧？特别当你这两个就中间和那个中间那个态接近的话，他们会更加，对吧？对，他们会更加。就是你本来想支配那个旧含态，它会损失一些。对。但是你说快的话，反正就是说跟不上。快的话跟不上，态的演化跟不上，它就激发了。就它会震荡，就是说这个你突然跳，你再等，你突然从这个高的地方跳到这个地方，你再等一段时间的话，你会发现这个你等不同的时间，它这个粒子数的平均值不一样，它会震荡。相当于一个动力学了，已经是。对。我那个来就开那个会，不好意思，我先告诉你，还有会。干嘛？不好意思。开完再回来。好，对，没有问题。